凉爽的话就是彩色的那种。啊，我觉得其实它有很多自己的故事吧。对对，而且其实我之前也说过，他是一个不善于表达的一个人。对对对，他自己在现场也会自言自语啊。我觉得他是一个可爱的人。没事，先来先。对，我之前也说过，之前拍戏的时候就很可爱。Oh,